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是龙千玉的歌曲《岁月岁月》这首歌呢真好听歌词呢也很有意思我们来欣赏龙千玉这首歌。这首歌呢作词个作曲拢是张燕青来，首先咱来看这首歌这写 E 等于 F 这是 F 大调了一个小节有4拍4分音符当做1拍呢一分钟呢有69拍有69拍跟我们的脉搏心跳很接近很接近。来，首先我们看第一小节，第一小节呢只有1拍那只有1拍。那我们呢我们称这样的小节呢，也本来应该有4拍，但是才1拍呢，我们称它为不完全小节不完全的啦好，而且伊唔那是第1拍呢伊个是后半拍，哎呀，个是后半拍所以前半拍要休息嗦啦嗦嗦啦啦，换气，嗦啦嗦嗦啦啦，时间偷偷飞，偷偷飞，偷后面要收尾音呜时间偷偷飞，个是摆，时间偷偷飞，咪瑞啦啦哆啦。咪瑞啦啦哆啦，往事慢慢做，往事慢慢做，往事我们咱用读的嘛是往，嘛是2个音所以呢，我们加了装饰音，瑞咪瑞，往事慢慢做，咱讲过好几次了唱歌只是说话的延续唱歌只是说话的延续，所以安怎讲话就安怎唱。你看时间偷偷飞，往事往事2个音，所以我们要唱2个音。时间偷偷飞，往事慢慢做，哆瑞瑞咪咪瑞咪。咪嗦嗦咪哆啦嗦啦哆瑞哆啦2、3，哆瑞瑞咪咪瑞咪，咪嗦嗦咪嗦啦哆瑞哆啦2、3。我头来是路，青春已经无伫我手底。我头来是路，青春已经无伫我手底。这个路呢是中音的咪，这个青是低音的咪它们相差了8度那我们要从这个呢直接跳到低8度的咪呢，请脖子一定不要收脖子一收呢，你的声音就会压在喉咙，青春这样就很不好唱了我们反而要把脖子抬高一点换句话说，要唱低音，请脖子要稍稍抬高；要唱高音呢，哎呀，好聪明反过来，脖子要稍稍拿低就是下巴要收了那就是说，唱高音我们要想低，唱低音要想高这样呢才会好唱唱低音呢脖子稍微抬高才不会压在喉咙；唱高音呢，下巴稍微缩一下，让高音从你的头腔从你的头顶上出去才能够唱的高，唱的远来，我们再来一次，来，时间来从头。时间偷偷飞，往事慢慢做。我头来是路，青春已经无伫我手底。嗦啦嗦嗦啦啦，哆瑞啦啦哆啦。来，从这里
嗦啦嗦嗦啦啦，哆瑞啦啦哆啦，光阴点点啊飞，头鬃慢慢啊飞，光阴点点啊飞。头鬃慢慢啊飞，光阴点点啊，要记得收尾音，点点啊，要闭起来啊。来这里，re do re re mi re mi mi so so mi re do la so la 2 3 re do re re mi re mi咪嗦嗦咪瑞哆拉嗦啦2 3啊，这个青嗦都叫青春是低的啊，这个青嗦呢哈，都是一样高的哈，都不是低啊哈。我头问故乡，青嗦变成枝，条街2 3。来，我头问故乡，青树变成枝，条街2 3。啊，从这里，光阴点点啊飞，头鬃慢慢啊飞。回头问故乡，青树变成枝，条街2 3。咪嗦啦嗦嗦嗦嗦啦哆瑞咪，啦哆瑞瑞哆瑞咪。来，从这里，咪嗦啦嗦嗦嗦嗦啦哆瑞咪，啦哆瑞瑞哆瑞咪，搁一摆。咪嗦啦嗦嗦嗦嗦啦哆瑞咪，啦哆瑞瑞哆瑞咪。不知岁月何时换新的，一年一年不当坐。搁一摆，不知岁月何时换新的，一年一年不当坐。不知闭口音，即是短哈。一年一年啊，一年啊，这个我加了装饰音。一年一年，当坐啊，龙千羽小姐唱的是啊，不是无当坐啦，一唱当坐，不知岁月何时换新的，一年一年当坐，过来。哆来咪咪嗦嗦嗦啦嗦啦嗦咪咪哆啦瑞瑞咪瑞瑞瑞咪来，哆瑞咪咪嗦嗦嗦啦嗦啦嗦咪咪哆啦瑞咪瑞哆瑞瑞咪。不知日月何时四季过，春去秋来雨换洗，春去哆哆啦，春去啊，这个哆春去是低的哈。不知日月何时四季过，春去秋来雨换洗啊，搁一摆来。不知日月何时四季过，春去秋来雨换洗。搁一摆来换来。不知日月何时四季过，春去秋来雨换洗啊，这个节奏哈，字很多啊，歌词大家要注意啊。再来换这里，咪嗦。啦嗦嗦嗦啦嗦啦嗦咪咪哆啦嗦嗦啦嗦啦，来再来一次，咪嗦咪嗦啊，咪嗦啦嗦嗦嗦啦嗦啦嗦咪咪哆啦嗦嗦啦嗦啦，再一次。咪嗦啦嗦嗦嗦啦嗦啦嗦咪咪哆啦嗦嗦啦嗦啦。好，我们唱歌词，知哦哈，知是啊。不知美丽何时啊暂停，星暗星光心落地，心要闭口哈，过一摆来。不知美丽何时啊暂停，星暗星光心落地，过一摆来。不知美丽何时啊暂停，星暗星光心落地。来，从这里。
毋知日月何时思归归，春去秋冬啦，春去啊，对不起，这里我唱错了，来从这里，毋知毋知日月何时思归归，春去秋来予换洗。毋知美丽何时也暂停，青暗青光心落地。哎，有没有发现这里是往下，这里是往上哈？这里嗦嗦咪瑞咪咪嗦嗦嗦啦二三啊，又过第八度了哈。嗦嗦咪瑞咪咪嗦嗦嗦啦二三。岁月啦，请你稍等一个。岁月啦，请你稍等一个。还过来，嗦啦啦啦咪咪，嗦咪咪咪哆啦，嗦啦啦啦咪咪。嗦咪咪咪哆啦，要往下哈，人生戆戆啊飞，年岁慢慢啊做，人生戆戆啊飞，年岁慢慢啊做，瑞哆瑞瑞咪嗦咪，咪嗦嗦咪瑞。啦哆啦啦哆啦啦啦哆啦啦啊，这瑞哆瑞瑞咪嗦咪咪嗦嗦咪瑞啦哆啦啦二三，再来一次，瑞哆瑞瑞咪嗦咪咪嗦嗦咪瑞啦哆啦啦二三，来。夜头不敢问，青春敢有人轻袂？搁一摆。夜头不敢问，青春敢有人轻袂？哎，安遮人生戆戆啊飞，年岁。慢慢啊做，夜头不敢问，青春敢有人轻袂？来，我们从这里，在这里来，在咪咪嗦啦嗦嗦，在岁月来，好，从这里来，在一。毋知岁月何时换新的，一年一年毋同齐。毋知日月何时思归归，春去秋来予换洗。毋知美丽何时也暂退，青暗青光心落地。岁月啊，请你稍等。一个人生戆戆啊飞，年岁慢慢啊做，夜头不敢问，青春敢有人轻袂？哎，我们今天介绍给大家的这首《岁月》好听无？如果大家喜欢岳云爱唱歌介绍给大家的好听的歌曲，请大家到 YouTube 来订阅、按赞、加分享。岳云爱唱歌才能持续的播放好听的歌曲跟大家分享哦。谢谢大家的支持。今天岁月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来，我们下次再见，拜拜。